大家好，今天呢，咱们聊一个题外话，这是一个闲聊的节目。那么说一说我是怎么接触到围棋，并一点点提高学习这么一个过程吧，一直到走到今天这个状况，是吧？首先呢，我接触棋也是很早了。我看到我以前有一张照片啊，是可能也就是5岁还是4岁，当时很小，是吧？也是我的小叔啊，他最早是这个引进我入门的。那时候我印象挺深的，那个家里有一副玻璃棋子儿，那时候是我在奶奶家，在那里呢。他教我一个扭羊头，我觉得这个很神奇。第一次让他扭羊头，他先教我这个规则，那我都印象不是很深，但他扭羊头的时候我印象挺深。你看我4、5岁，我还是能记得当时情景。后来翻看照片，居然还有一张拍照的照片，所以说实话，我这个接触围棋算很早了，但是因为没有老师，所以没什么进步。慢慢的呢，那时候是在我奶奶家，后来回到自己家以后啊，跟我爸下，跟我爸下，一开始呢他不怎么会下棋，包括我小叔呢，那算是水平是那比我爸要强，我爸基本上不怎么会下棋，但是呢我也下不过人。后来有一次啊，在我的另一个亲戚家呀，得到了一本书，这本书叫做《围棋初步》，作者姓何，2字名忘了，黑龙江出版社出的这本书。这个书看到最后，我一看这个学了点布局，学点皮毛，慢慢的呢，居然可以赢我爸。赢我爸呢，我爸就恼羞成怒，就把我们那时候家里还都是那个塑料棋盘的，玻璃棋子，不是我家那还不是玻璃棋子，我家那还是一副塑料棋子，就是那棋子挺特别的，它是那个就是芯儿啊，像窝头一样，那里面是个空心的，就弯进去一点，拿着挺得劲儿的。棋盘是塑料的。那他后来他下不过我了，他就直接就把棋盘就是塑料棋盘就给周了，叫什么先盘认输。我现在想起根本就没有这个词儿。那他说是先盘认输，我还以为原来输棋是这么个方式啊。但是我就好不容易你看赢下来了，这棋那胜利的成果没保住啊，他都给毁了。这么，但是知道了，在围棋面前，大家人人平等，不管你是大人小孩是吧？那胜负都是明摆的，所以这就开始就喜欢上围棋了。它是平等，那么这个时候啊，那就小学了嘛。小学到了5年级了，我们班转了一个同学，这个同学呢，这个号称是有段的。我听说他还围棋还有段，那我就照亮跟他下，就是喜欢下。这个喜欢下是什么原因呢？就是一种胜负心，就是想争胜负，就是想赢人家。这都其实怎么我就不行呢？我怎么就一定要输呢？人家他是在外面正经八百学过的，那个年代说这话那是80年代了，那小孩在外面学棋的并不多呀。他居然是在外面学过棋，还是号称有段的。我当然也下不过人家了，是吧？我那就是喜欢下。那时候是怎么下呢？在课堂上啊，拿个本画个19路格，你互相传着下。我俩离还挺老远，还得传，你就这么下，你就可见那是瘾有多大。后来到了中学了，上初中了，那就更喜欢了。我每年呢压岁钱呢，我都用来买围棋书。那个我说的上一期咱们节目介绍过，说就是蜀中棋艺嘛。为什么我说那时候书店是看不到的？那书都不是在书店卖的。我们这个城市里啊，有一个专门到了时候就推着车就在这个邮局后身卖。他呢都是蜀中书，他还加价。你看这本书1块多钱，他还得加2毛，说是邮费。那时候的书不像现在书啊，那个不晃价的，那书你该多少钱就多少钱，完了还要加价。现在这书你看，比如说他定价20，可能他连12块钱他都卖不上啊，他就出手了，那区别还是很大。那时候好多好书的都是日本的，非常喜欢。包括下一手
就是咱们现在录这个节目下一手，那时候一摞子像小人书一样，但是我觉得太贵了，买不起啊。那时候想买，但是没买。但我买了别的，倒是都买不少。后来就是因为所谓我这个学习成绩也不行啊，我整天就是上面讲课我也在底下拿本这个围棋书在底下看。这个我妈一气之下让我把这书都给我毁了，那我咱心疼啊，舍不得呀。后来我就送人了，多数的围棋书最后都没保存下来，这确实是很遗憾的事儿，是吧？这就是这时候中学了，完了这没招了，这逼着呀，这家里头这个禁书啊，这属于，这书都给我毁了以后，我这个中学基本上就不摸棋了，就是也不能说整个中学啊，就是初中吧。后来我转学以后呢，上了另外一个中学，这时候就遇到了一个，我人生当中第一个所谓的高手了，这是我一个同学的哥，他呢那是标准的一段，你要知道这个90年代初80年代末的一段。那了不得啊！我天天夹着个饭盒，中午上他家吃，完了就是赶紧跟那个下一盘，那跟人家下简直就是不是对手啊！但是我就总觉得自己了不起。那时候就好比那时候正好是马小春和小林光一是当时是这个中日的叫明星战，我就自比自己是马小春啊，就屡战屡败，但是呢还不服，但是也很尊敬人家，当然愿意就是想多学点嘛。那人家是高手，是吧？但是就是喜欢。后来呢，那上了大学了，上了大学以后啊，这时间充裕一点了。充裕点以后呢，就是寝室的对面的有个南方的浙江人，浙江的同学，人家那个，我终于又找了一个会下棋的。我俩经常是在那个走廊里啊，我就是拉着他必须得下，我就瘾就很大。我这种瘾是从哪来呢？就是一种胜负心嘛，就是喜欢争胜负。在这个之前还得说说，就是什么呢？在我上中学的时候啊，我家有个邻居。我家这个邻居啊，就是因为我们都是同一个单位嘛，我爸跟人都一个单位的，那个级别都是一样的，只是不同部门。可是呢，他家状况啊，那就了不得。我第一次上他家呢，看到了所谓的变形金刚。90年代初啊。他那个变形金刚可不是现在咱们看到的变形金刚，据他说当时他买花了1000多块钱，那真好啊！擎天柱，他那个擎天柱呢，那个有个那个大擎天柱里面，它是整个一体的，就那个腿就是变成两个那个就变成一个大仓库，就是大货车，胸前呢还有一个小机器人，做真好。哎呦，我那个变形金刚没见过，跟现在没法比。他说1000块钱完全是就是肯定是这个价钱。他家还有个任天堂游戏机，哎呀，那都是没见过的。然后他爸呢是个大棋迷，我头一次看到木头棋盘，那都没见过的。那90年代初啊，90年，第一次看到木头棋盘，第一次看到云子，我就跟他爸下。那我也有下棋瘾呢，游戏机也吸引不了我那么大的瘾。那时小孩你看游戏机那都了不得，是不是？就跟他爸下。他爸呢给我的感觉长得就跟老聂似的，猪头，长了个猪头，然后呢那瘾老大了，天天我俩一下巴就是鼓动烟呐，他那熏的满屋都是烟呐，然后呢再一瞅一看他脸都全都红的，那都你想的一下1个小时2小时，冒人咕咚的，你说那脸那都通红。跟他爸我印象最深的什么呢？他爸给我走出个大伸腿。哎呀，我头一次看看，哎呦，这有大伸腿，你这可见那时候我这个棋吧，没有人教，就是书本这点东西。那时候在他家借了本什么，就是3连星制胜法。哎呀，我一看这个才叫真正的太好了，这书，那是吴公正树的3连星。哎呀，喜欢的不得了。结果一打开这书还不是他的，他从那个也是都是我们这个一个家属大院嘛，另外一个那个拐弯，另外一个那个有一个。那个也是个棋迷，那个小孩不大，我那时候上初中，他上高中，初1初2吧，他都高中了。那我听说还有一个下棋的，人家我家这个邻居也不是天天都在家，是吧？后来我才知道，我家邻居干啥呢？人在那个朝鲜做钻石生意的，要不那么有钱。你看他那90年代初啊，那了不得。然后我就上这个转过弯来上那家，我俩年龄相仿啊。所以呢，他家还有他敬武公正树书，太喜欢了。哎，我天天找他下，呢，放假啊，咱不说
甚至于到什么程度啊？这堵他被窝啊，天天大早上的，他起来又要洗头，完了还得听歌又洗头，我都等着他，我等着他下，但我也下不过人家，是吧？你就可见我那时候是对这个棋艺到了一种多么喜欢的程度吧。你要没有这股劲儿，这个棋想提高，确实是很不容易的事。我经常看到有些就是成年人啊，我接触的一些成年人说，哎呀，都觉得我也想提高。你看看，比起我当初这股劲儿，能不能到得了，是吧？但我是属于什么呢？我是从失败中一步步起来，是吧？你看我说了半天，我这都是在输棋啊，我真没赢棋。这是高中了以后了，这都不接触棋了，一直到大学才开始接触棋。后来呢，在我家跟前啊，就是我搬家以后啊，跟前有个打印社。这个打印社呢，就是老板是老一段，我说这都是老的啊。这个老一段呢是这个也是80年的老一段了，那都他经常下，他下呢是在屋里下，屋里啪啪拍，那个我们就循声而去。我就站在那压么桥洞看，看久了，时间久了，你也会下啊，下一盘啊，就这么的赶鸭子上架。那我当然愿意下了，虽然我下的不好啊，但是总觉得自己好。实际上这里面还有一个比这个老板还厉害，还有个老二段啊，老二段、老一段。这个老二段，我觉得可能不用放今天了，就那个年代啊，他二段可能都快不止了，快接近3段水平，很强了。放到今天，这个老段位比新段位我估计的加1吧，加1还得再加 1.5 吧，差不多这么个水平。也就是说，比如说他二段放到今天可能是3段半、3段强，类似这种。那我这下去呢，那周围一帮人，我们后来都在外面，人太多了，他就搬出来了，在外面支着下。我那个水平，那旁边一帮人支招啊，那支的干脆我就像那个机械臂一样，那人就主要是人家支，那支来支去，这还都赢了。你想那么多人给支啊，结果是整的最后这老二段恼羞成怒啊，说哪天那个什么上茶馆咱俩下，那个谁输谁付钱。这就算尾声棋了，也没说挂彩是吧？那我欢迎我是非常欢迎，我愿意跟高手下嘛。说到茶馆了，还得再提一句，那个茶馆呢，那时候我也经常去。我那时候输，明知道输，我下不过人家，但是那时候就已经开始意识到了啊，原来我这个棋啊差老远，没有老师啊不行，而你得遇着那个真正的好老师才有那个提高。当然我那时候呢，我呢就是纯靠喜欢这个动力支持我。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我也没遇到我这个所谓的名师吧，还没遇到呢啊。后面讲到后面就有意思了。那么这个上来我俩单独下的时候才知道，哎呦，这一盘也不开火，根本就不行。但是还是喜欢嘛。后来这是放假了呢，那个我这有一次呢，还把我这个我想比较，到底我这个老二段厉害还是我这个同学厉害？我这个大学同学，南方人也挺厉害啊，我就把我这个同学找来，跟人家老二段是吧？下一盘看看怎么样？我这个同学其实还是挺强的，这个南方的这个浙江的同学挺厉害的，当然他还是下不过人家老二段。我就这时候呢，我就有一个假期呀，这一个假期我没干别的呀，我就把这个方论从头到尾我就摆了一遍。我可不是说我就做了一遍，我是摆了一遍。这摆了一遍也见效。转过年来，我这个感觉我这棋啊成型了，就是说以前就是不成型，就是方案论最大特点，他说你把那个基本型啊，你从头就是到尾走，它是必然的结果。你把这个会了，也算是一个很大提高啊。转过年来再下呢，虽然我还下不过人家老二段，但是啊，我感觉我好像已经快到一段的水平。那个时候就是跟一段下应该是互有胜负的这么个水平。后来呢，这都好长时间了，这都工作了一段时间了。然后呢，我有机会啊，又去那个拜望了一下我同学这个哥，那是一段标准一段，
你看他下棋姿势啊手势都很好，很漂亮，所以那我就跟他下，哎，居然是赢下来了啊！我就知道我现在也是一段了，但是跟老二段比还是不行。那这个时候2000年了，2000年我参加了市里的升段赛，就在此之前我还参加过23次吧，那都是下1盘2盘我就不下了，为啥？输了我就不下了，我这没心情，一输了实际不应该，但是就是心气太高了，觉得我就必须得升上去，结果这实际上跟差老远了。那么这一次的2000年升段呢，因为我这个磨练了一段时间了，就是跟这个周围的一帮人，这个小区里好多都是闻名而来的，水平呢大概都是在1段左右，最强的可能就是这个2段，就经常来的啊。那么这个时候我已经是1段了，1段水平，我信心还是挺足的，而且这次成绩打得非常好，就是7轮比赛呀，我前6轮全胜，那最后这盘棋我跟那个对手都是全胜，谁赢了呢谁升2。然后呢很遗憾，我当时点路点错了，我以为我赢，结果就没粘接收后，他粘接收后赢我半步棋，最后我是1段，他是2段。但这个时候那我有了段位证了，2000年段位证是当时王永南发的呢，可不是现在所谓林建超那个年代。哎呀，都找我来，都希望那个拿我当尺子，就这一社区的，那能赢我的其实就很少数了，就是还是个老2段和这个还有一个也是经常我俩下的一个，那个他觉得他水平挺高，实际上我俩是5-5开吧，5-5开。那么我俩是就是经常跟他练棋练了不少。那么这个时候呢，我要提高啊，我想提高。我隐隐幺幺的时候啊，就是经常有2个人，那个也不是经常了，偶尔来，一个穿白衣的啊，还有一个他俩是从来不跟别人下棋的，来了碰上了他俩就下，碰不上呢他只是看看也不说话就走了。后来我就打听一知道啊，哎呀，整了半天人家是业余4段那个呢是什么呢？强业3啊，人都在茶馆混的人，天天在茶馆混的。哎呀，我一想我得拜师啊，我得提高啊，我现在这个水平不行啊，所以我就过年的时候我先拎着一箱饮料，我就找这个强业3，你看咱是怎么拜的师，是吧？现在有些人不足不分，他们经常就是什么，就说哎呀我这那个不需要，实际不行的。你看我这个，我当时是拜师是多么虔诚，我先找到他，因为什么呢？现在这个强业3呢随和，一看那个面相就很随和，有说有笑的。见了他以后，我就把我这个想法提出来了。他呢也这个挺那什么的，他当时就告诉我，你看我家里有没有围棋书？人家根本平常他都不下棋了，他因为谋生啊，天天这个生活的原因，他家里我一看真是一本围棋书没有，就一本《煎上堂棋谱》。他说你要是喜欢那什么呢，你可以来，我可以给你讲讲。那咱哪好意思，是不是？平常没工夫去那啥去。但是人很好了，很随和，这时候我就已经知道差距了。这个强业3，是不是？那这不成啊，不成，那我还得接着那啥呀？我就找另外那个了。那个呢，我没指望有太大希望，但是就是我刚就升完1段了，然后我就是买了一条烟，买了一条当时吉庆，印象挺深的，我拿着烟去的，他就跟我说了，哎，那个他没要，他就不要，他说那个咱俩当朋友那我那个没有什么是不是那个老师的事儿，就这么的就成朋友了。成朋友以后呢，他就常带我去啥呢？就是省里的这些，他认识一个就省赛冠军啊，他俩也是朋友。我们经常就在一起喝酒啊，唠唠嗑，就这么的，这就提高了，很奇怪的啊，很奇怪。那个他还把我介绍给人家，说的你看，那这是我一个小兄弟，你看看那个有没有什么这个方法教教他。我这人最大特点就听话，人家就说了，说的你先回去做，当时说1个月还3月做死活题去吧。我真就去做去。我这人最大特点就做，我就做，当时是我印象可深，我做的是一本叫曹大元写的叫
200题啊，死活200题。哎呦，我那本书反复看了好多遍，那所有的题型我都背下来了。甚至于到后来有一次在网上啊，人家就是问我一道题，我一看这题就跟那一模一样，直接就走了。他人很惊讶，说这题，哎呦，这么复杂题，说就当时就是可见那是用功程度。那当然，同时呢，我还接触另外一个，都是所谓的是高手。就比如说你像那个，你要是听过白眉大侠，在我印象中，我这个半师半友啊，这个 T 老师是吧？就是我不说名字啊，就是字母开头 T 啊，那相当于什么呢？就是金灯大剑这个角色，他的朋友那个朋友就相当于那个叫什么呢？这个就金灯大剑的老师叫啥？横推800无对手，轩辕重出武圣人，就那么个角色，就是我们这个东三省那是拿过冠军的，而且市赛省赛都拿前10的这样的高手。我认识的就人很少，我就认识这么3个人，但是这3个人呢都是顶尖的，包括我这个半师半友也拿过省赛的前10。所以认识我的人不多，但是我认识的这仨人呢，也都了不得。所以我接触的人很少了，知道我的人也并不多。可是我很幸运的遇着，尤其是我这个半师半友。每到关键时刻，就那么2、3次吧，点拨你一下就行了，你就知道方向了。那么后来呢，这个就突然之间我就暴涨，暴涨到什么程度？当时是新浪网的6段组，2000年的时候那个新浪网的6段，那是很强的啊。我之前只是到过5段组。但是6段我是不行的。但是我后来这时候我突然之间涨了一大块，就在我这个半师半友的点拨下吧。他说实话他没教我任何的那个实际的东西，没有，实际东西都靠自己。那么就是关键时刻给我点拨2句，说你这时候该做什么，我就去做了。那我这时候一下子就在6段组，我一盘棋不输省。那个时候的新浪6呢，相当于今天的新浪7的这么个水平。我就是一下子就起了。那么然后呢，这个我有机会成为这个省赛的裁判，那又遇到我那个之前我说过那个强叶三，那一交锋他就不行了，就直接就投了，中盘他就投了。那为什么呢？就在他之前，他曾经来过时候跟一个就是也是接近叶4了。我这个半师半友可不是叶4，那时候说是已经强4叶5，实际后来他已经是变成叶5了。那这个同时来这个人呢，跟这个强叶3下的是个叶4的水平。那后来所以我这个棋涨了以后呢，我就先跟这个叶4下，我居然把他也给赢了，这个就非常的那啥了。这个当时周围看的人并不是特别多，但是那个老板知道了我这个棋，居然能把这个叶4都赢了，他谁都没想到的事情。所以呢，我在对这个强叶3，那就更不是啥事儿了，是吧？所以我把他赢了。我这1年我几乎就没输棋，不管是对手是谁所以呢，这时候就涨得很快了。这是冬天到了以后吧，这个居然很长时间没跟老1、2下棋了。好不容易这次遇上了，大家跟我下一盘输一盘，下一盘输一盘，连下13盘。他因为他印象中我不可能是比他高这么多，他已经看不懂了。我这个棋他说实话他不理解，有些地方连输了13盘，就是不服那也不行啊，连输13盘那是什么档次，是不是？已经是拉开大。我那时候对我自己的评价应该是个强叶4，那是我是个强叶4，因为那个对手之前那个对手是个叶4嘛，那个跟他下那强叶3，他俩都让我给拿下以后，我已经变成就是应该是个强叶4那么水平。而且5段是那时候让我先，也就是如此，也就是让我一先。这话说的很多年前了，10多年前的事了。但是我这10多年呢，由于生活的原因吧，就是很长时间没有再接触棋，就是涨棋就慢了。打了好多的新浪7账号，但是我没在网上下到期就结束。
后来发现呢7不行了，因为什么呢？那新浪7这个档次差很多，有高有低，那个能分成3档。你比如说第一档的就是500分以下的，这是新浪7，这个就是跟新浪500分的能站稳的让1000。那你要是能冲到这个接近800、900分了，那就更了不得了。所以能分3档。那这个时候呢，就是我这个半事半有啊，就是最关键的时候，就是每一次我最喜欢什么呢？就是看他下棋，看他下棋。最早的时候就10多年前的时候啊，他都喝了4瓶酒，他还能敢在网上下，都没有任何问题。他当时对那个对手，如果你们在新浪下过棋的应该知道，当时有一个叫一下就懵住了，那个叫什么名来着？叫本手二。本手二，我想大家应该都听说过这名字吧？他是新浪的8段吧，喝了4瓶酒跟他下，才输的半摸棋，那其实水平都差不多。后来我眼看着他，就是前2天吧，看他下那个新浪网，那个7胜8，可轻松了，下的非常轻松，人家就升上去了。我看他下棋啊，就是人家边下，我俩之间还能唠一唠，我说为什么这块他怎么走，非常有意思。这是最有意思的事，我觉得这比我自己下棋还有意思，有意思的多啊。那他升到8以后呢，他就说过这新浪这棋弱呀。不过这个新浪呢，虽然说是那个弱，但是500分以上的有高手啊，也并不是说保来的。你比如说他那个潘总，新浪那潘总叫啥来着？潘石什么玩意儿？我老管他潘总，我自己都把他名字给忘了，我还老叫他潘石屹。那个如果经常上新浪网应该看到这个，那很强。我这个升段呢，当时是3年前吧，好像3年前吧2年前，我当时是升新浪，就是在我这个半事半有升到8以后啊，我也下定决心，我也要早晚我要升上去。下了一番功夫呢，那当然是我也是求佛菩萨保佑我啊。我运气还真不错。那一年呢，就是遇着姓潘的，我是2连胜；遇着罗二水，你要是在新浪网都能看到这些。罗二水我也是2连胜，赢这2个最关键的对手，我就升到8了。所以可以说那新浪8不是那么容易。但是它是500分以上，你说你要都是低分段，那行，低分段呢那个好下，但是你别阴沟翻船，你能保那个盘都保赢吗？也不是这样的。所以新浪它那个积分制度啊，还是挺科学的。这是我在新浪的经历。那光是新浪不行，为什么呢？新浪这个太小众了，所以这时候我也想尝试在这个野狐下一下。这野狐呢，这个最大敌人不是这个对手有多强，而是这个时间我受不了，太快。5分钟啊，对我来说我真不适应，我从来就没下5分钟，以前我都是下15到20分钟在新浪网，突然间变成5分钟啊，我不行，这一开始很不适应，很多都赢飞的棋，最后我都能输过去。后来，但是呢，我始终保持一个想法，就是我从来不觉得野狐比新浪强，因为通过交手能感觉出来，这个棋没好哪儿，都差不多。正是有这种心态吧，就是不服输的心态。再加上我确实后来运气也不错，佛菩萨保佑我啊，我后来就真的就是运气不错。这强者运强吧，也不能你光靠运气也不行，是不是？好歹我就算是最后升到了野狐8。那我下一步是准备呢，也不打算再往上走了，再多打几盘啊，我争取再多打几个8段账号吧。这就是我整个的我这个掌棋的这么一个过程，我的围棋之路的这么过程，分享给大家啊。那好吧，今天咱们内容也就这些，喜欢的朋友请继续关注本频道并点赞留言。